出发了。前2只，今天星期天，蹦蹦哒哒的。带他们去玩儿，外面转悠转悠。这2个小狗在小区里憋得不轻。旁边那个养马岛上面说是有一个海水浴场，我真是从来都没去过。以前倒是去过几趟养马岛，然后离我家不远，开车带他们去海边玩会儿。大托，要是水不凉了，就带你下去游个泳。大胖过来，乖乖的啊，不准闹。今天我看网友留言说，他买的我这个帽子花了5块钱，而我花了10块钱。请问你是在哪儿买的啊？这帽子10块钱我都觉得已经很便宜了，你还能买到5块钱，算你狠。坐好了啊，别动啊！现在有活动能力了。你前面去。这就是养马岛大桥了。养马岛上面有一个小的沙滩，是小沙滩吗？不小吧也。去过吗？没有，咱爸说有一块大的，一块小的。大的是有一些收费项目的。小的没什么人，没有收费项目。走，下海。绿岛星已经下水了，呀！他不需要。哎，走啊，走啊！然后，哎，学会了已经游泳，你看，会了。来，哎呦，厉害的啊！好嘞。游起来了。游了。大胖也爱上游泳了，好棒，真棒！哎呀，好。哎呀，别在这扑腾。我来了。刚才他翻过去了，看样对身体的支配还是不行。来，过来，好嘞，你棒啊！哎呀，把你厉害的现在啊，一下就学会游泳了。哎妈的，你这是自由泳啊！别在我这儿扑腾，鞋都弄飞了，烦人。哎呀，是，说你还是不行，还是控制不好。他以前游泳从来不会这样的，失去平衡了。鱼，厉害的哎，鱼给我吧。你吐了，吐，哎，乖宝。哟，这什么鱼啊？啊，这是海鱼不？是。那边还有条鲫鱼。还什么？什么鱼？这个养马岛，哎呦，看那边那人好多呀，那是。以前其实不是这么很有名的，就好像有一年这个抖音一下给他弄火了。哎呀，这一下，从那以后这每年来的人特别多，一下就出名了。整个岛也不收费，现在停车好像也不收费。我18年的时候来过一次，最后一次是18年，还是没收费。现在估计也应该不收费吧。岛上后边全是那个礁石啊，一些，我觉得还算比较好玩吧。在这个网红的这个景点里面还不收费的情况下，我认为这啥地方还是值得来一趟，来玩玩。这个小岛叫养马岛的由来，应该就是我记得我小的时候，这个上面就有马，它就有一个
类似一个跑马场那么一个地方。现在也有。以前还可以去骑，现在不知道能不能骑。花钱可以骑马，估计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由此来得来这个名字吧。哎呀，马岛。回家了，回家洗澡。这会儿进岛的车就变得非常多了，刚才在里面都排成片了。这一头已经吹干，这一头还没有吹干，正在吹。哎，别动啊！大哥，睡吧。这个好了，我们俩弄不完，现在快1点多了，出去吃个饭，饿了。